太极剑是在吸取了传统太极剑经典动作的基础上，遵循武术套路运动技术发展的规律和竞赛要求创编而成的。它既保留了传统太极剑的风格特点，又有创新和发展。该套路有点、削、劈、拦、撩、刺、斩、崩、压、绞、截、脱、挂、架、云、抹、带、推、捧19种剑法，弓步、马步、扑步、虚步、歇步、平行步、独立步7种步型，后插腿低势平衡、蹬腿、百连脚2种推法，腾空百连360度、旋风脚180度、腾空飞脚3种跳跃及剑指、各种步法、动作难度和连接难度等组成。其内容充实，动作规范，技术全面，风格突出，编排合理，组合形式多变，难度适中，全套动作布局巧妙，连接顺畅，极具竞技性和观赏性，充分体现了太极剑动作中正圆活，剑法丰富，动静有序，快慢相间，刚柔并济及平和自然的运动特点。接下来我将为大家讲解太极剑套路第三段动作，下面请观看运动员完整示范。下面我将讲解第三段第一组动作的基本技法和重点动作。在本组动作中出现了一个剑法，叫做挂剑。下面我来演示一下。挂剑动作跟撩剑动作基本扣分点是一样的，第一个扣分点就是直腕，在挂剑的过程当中不允许出现直腕，这是错误动作，也是沉腕，我们的剑身与手臂成一定的夹角往前。第二个扣分点就是未明显立圆，看走的斜挂，而是要从我们的身体两侧贴身做立圆运行路线。所以大家在练习的时候一定要避免这两个扣分点。本组的重点与难点动作为蹬脚架剑，是一个腿法动作。好，这个动作有两个扣分点，第一个扣分点为上举腿弯曲，所以在练习过程当中上举腿一定要伸直。第二个扣分点为上举腿未过水平，所以高度大家一定要注意，而且在要求当中我们的左手臂与我们的蹬脚方向要一致，肘膝相吸，我们的架剑与蹬脚方向同样一致。
面我将为大家介绍第三段第二组动作的基本技法和重点动作。本组动作出现了一个平衡动作，叫做后叉腿低式平衡，出现了一个腿法动作叫百连腿，以及一个转体180度提膝独立的平衡连接动作。后叉腿低式平衡为太极剑平衡的难度动作，这个动作要求运动员大腿不能超过水平，以及叉出腿脚不能碰地，大家在练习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扣分点。紧接着下一个动作，百连腿腿法动作。百连腿要求击响脚脚尖过肩，击响准确，随机以左脚跟为轴向右后方转体180度，提膝独立，控制住，避免身体左右摇晃。进步挂剑，进步挂剑，立剑贴身与身体两侧环绕挂剑，歇步绷剑。歇步绷剑时，立剑自下而上沉腕，使剑尖向上绷挑，力达剑尖。
太极剑套路第三段动作已与大家介绍完毕。